十号一战扫平下界八域，他得到了多少好处呢？在十号陨落之后，下界的一些大势力就开始蠢蠢欲动，不仅想要夺走十号战七神的战利品，还想着要血洗尸国，把战王等人都是逼到了绝路，只能不甘的服软。但在关键时刻，十号复活归来，听到这个消息后，十号是怒火冲霄，他还没有去与那些道统算账，他们竟又主动上门找事，十号便利用这个机会对下界八域进行了大清洗，一战扫平下界有一心的大将，给下界创造一个黄金大势。那么十号在此战中都有哪些收获呢？最为常见的就是各种神料与灵药，还有的就是一些神级法器与奇珍异宝。就算是十国的国库，与这些不朽的大将相比，也是小巫见大巫。只是这次收到的战利品，绝大部分的东西都被十号留给了十国与十村，让他们留作备用，而十号自己则是挑选了一件上古法器降魔宝杵，虽然是古制的，但入手很重，能够与十国的镇国神戟相媲美，只是动用它时会伴有西方教特有的符号出现，让人一眼就能认出它的来历。不过十号还是留在了身边，只是到了上界之后，十号也并未使用几次就被淘汰了。还有的就是各种灵药，这些药材对十号可是起着很大的作用，让十号刚到上界就可以快速的涅槃，重塑真身，补全自身法则。不然十号想要在人生地不熟的上界找到上百种灵药涅槃，还是相当困难的。对此大家怎么看？